就咱这个板面咋卖的？这个板面12一份，12一份是吧？这就是一份的量是吧？对。行，那你给我来一份吧。正常是8根。哦，咱这都是现擀的是吧？对，现做。这擀出来才筋道是吧？对。这个板面属于哪儿的特色呀？河北安徽。河北安徽那边的。天天一年都有。哦。这是扯出来的是吧？有点手工摔的，有点像咱河南那个烩面是吧？对，跟烩面吃的不一样，口感不一样是吧？对，这个更筋道点。对，这一甩就可以了是吧？对，这就可以了。你这得多长时间啊？这个20秒，20秒就可以了。咱这熟的也挺快的。这个好了是吧？也行好，这一份儿，行，再加点汤是吧？这个是卤是吧？啊，对。行，我微辣就行。这是属于安徽的特色是吧？啊，对。这里边有啥料吗？牛肉卤。牛肉卤。蛋。这份就成了是吧？这份就成了。好，再来点红油上面，对。点缀一下更好看了感觉。对，点的好吃还好看。这是一份的安徽牛肉板面，这个面吃起来超级劲道。